做水光的效果好不好？好的工具啊不能少。常常会被问到的问题，做水光到底是滚轮好、仪器好还是手针好啊？那也有不少反馈说啊，为什么看到别人用某个产品效果很好，但自己尝试后却没什么感觉啊？其实做水光效果差异的关键，很可能就在于工具的选择啊，是否匹配了你的需求和产品的特性。比如说，针对想要白白、淡化斑斑点点啊，改善火火症、修复敏敏这类需求，那对应的产品呢，通常作用于皮肤的浅层啊，因此呢，一般使用0.25到0.5毫米长度的滚轮啊，进行浅层操作就足够了。那想要解决红点点和细腻毛孔的，那则需要1到1.5毫米长度的滚轮啊，进行操作效果呢更好。想要让皮肤水润并且有 K 老需求的，那这类产品呢，作用层通常在皮肤的深层啊。为了确保产品能有效作用于深层组织啊，就得用仪器或者是手针的方式。如果有人跟你说补水或者是 K 老啊，可以用滚轮操作，那完全是忽悠你的啊。还有一些姐妹可能只想补水和让皮肤白白一些，那这种情况就要用到仪器或者是手针的方式来结合滚轮啊一起操作。最后要特别提一下长效水光啊，近1年长效水光的风很大，因为呢它能维持更久的效果啊，减少操作频率，因此呢受到不少水光消费者的青睐。但是有一点必须要注意，因为长效水光产品呢里面含有微交联成分啊，所以操作上呢首选使用手针的方式。如果你使用仪器操作层次过浅，那产品中的交联剂啊不容易被皮肤吸收，就很容易形成难以消退的鼓包啊，所以这一点呢是值得注意的。那希望通过今天的分享啊，能让大家对水光工具的选择有更清晰的认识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关于水光的知识啊，欢迎持续关注我，我是杨子，一个带你玩转水光的女人。